here high and dry. Oh, well, I don't wanna jinx it, baby, and twist myself at the spine. Don't wanna overthink it, baby. It's just twist your body and mine. Baby, you give me ice and fire. You're giving me wind and rain. You're some kind of butterfly. Baby, you give me midnight. You whip up my appetite. Don't leave me here high and dry. Oh, but I don't wanna. 请进。有什么事儿吗，佐娜？我们能单独聊一下吗？那咱们回头再聊。好。佐娜，我还约了个当事人，要不等我回来咱们。我就问您一件事儿，左大健找你没有？是他托人找过咱们律所，但是我们还没见过面。如果您接了左大健的委托，麻烦您一定要告诉我。为什么？我和杨主任都认为你应该回避，所以就没让你知道。我是问为什么要接左大健的委托？索娜，我不单是你的老师，也是这间律所的合伙人。明白了。有钱能使鬼推磨，您也不过如此啊。哟，姐，左大，哟，左大姐，都想死你了。我看是你想死吧？好好工作啊！哎，佐娜，杜丽，面试怎么样？挺好的。啊，恭喜啊，马上就要拿到执业证了。无论这证儿拿不拿得到，我都得离开融科了。你坐，先坐。索娜，我这段时间呢，其实一直在寻找一个最优的解决方式。我这几天在家也仔细想了下这个事儿。融科需要这个案子，您替客户保密也是您的职业操守，我应该理解。但是介于我和左大健的关系，我也不适合留在融科了。怎么不适合呢？你别想太多。我不想被左大健利用。佐娜，你放心，我不会让任何人利用你。杜律，我可能要代理我妈妈的案子，到时候我们之间可能会产生利益冲突。如果没别的事儿的话，我一会儿去跟关秀姐说一声，把该交接的交接一下。那冯小泉的案子，你能不能站好最后一班岗？你放心。哎，那你左娜要走，你咋留都不留？我怎么留啊？我给他下跪，嚎啕。那你最少也得说一下。我给他安排了一个小案子，我是。哦，这是缓兵之计是吗？先缓一下吧，就有些事儿说不准的，他缓着缓着，是不是？
他就能缓上来吗？你俩不挺能叭叭的吗？叭叭呀！叭叭叭叭。一定要走。还有什么留下来的理由吗？哎，姐，我要是你，我还真就不走了，我还得主动联系左大健，我得问问他到底憋着什么坏心眼子呢？咱这叫知己知彼，百战不殆。对啊，万一能沟通成功，各退一步，也算是最好的局面了吧？没得谈，我要代理我妈了。那就没法劝了。没事，姐，无论你做出什么样的选择，我永远是你最坚强的后盾。我也是后盾。你不是那被告代理人吗？看前面，看前面，就赖你。左娜妈妈，今天我到您这儿来呢，就是想和您推心置腹的，咱们好好的聊一聊。谢谢你对左娜的照顾，左娜在家经常提起您。啊，是吗？都说我什么了？说您经验丰富，专业敬业。惭愧啊。我们开门见山吧。开门见山哈。您提起这个诉讼，说返还财产哈，法院呢，提出这个调解。我不同意。那如果我能说服他们，满足您所有的诉讼的这些条件，我不接受调解，我要法院判决，我要在判决书上看到谁是过错方，犯了什么错，是谁插足了我们的婚姻。如果这么一来的话，您和左大健的关系不就彻底破裂了吗？你以为我对左大健还抱有幻想啊？如果能通过谈判解决您所有的问题，包括后续的离婚，你觉得？不行。那如果的话，比您原先诉讼得到的更多？什么更多？财产吗？我不在乎，我只要法院判决书上清楚地写着是谁破坏我们的婚姻。至于财产嘛，是我的我要，不是我的我不惦记。他说什么私下给我补偿，我不接受补偿，他是过错方，判我多一点，判他少一点，那是法院的判决，是对他的惩罚。是。那您看，左大妈妈，您能不能答应我一个请求呢？您说。如果左娜提出代理您的官司的话，我想请求您尽量别让他卷进来。我从来就没有这么想过。好，左娜妈妈，离婚诉讼呢，就像是一场战争，一旦开启了，就没有最终的胜利者。您最终的诉求应该也不至于是把左大健搞得倾家荡产、身败名裂，一生的心血都付之东流了吧？我已经见过您太太了，她还是要诉讼，要判决，坚决的不调解。您和蔡女士是共同被告，蔡女士的诉讼策略是不承认也不否认，随便法官怎么判。可是，一旦您太太提出离婚诉讼，要求诉讼保全，那您名下的所有的股权以及个人账户就有可能被冻结。不听结果，你就直接告诉我应该怎么做啊？左娜的舅舅在您公司是有股份的，是吧？对啊，这不是天天跟我闹呢，要查账，烦死我了。我已经
跟法务说了，跟去谈，想办法给他清退。这个时候啊，还是先不要清退，起码在离婚诉讼之前。我懂。那你就找这个劳春雷去谈谈条件，啊？我倒可以试试看。左娜怎么样？左娜已经提出要辞职了。辞职？他去哪儿说了吗？他说是要给他妈妈当律师。不行，这绝对不行。杜律师，你明白我为什么特意请你们律所来代理我这个官司吗？你知道为什么呀？是吧？其实小磊给我介绍了好多律师，我都没用。为什么？我就是想，我就故意的找你们律所啊，然后咱们把这个坑先占上，这样左娜就不会再卷进来了，是吧？为什么我一直提醒你保密保密，不要让左娜知道那么多，也是为了这个呀。这后悔啊！我干嘛我不跟他早点离婚？我早的就离了就完了。我总是想，我说，夫妻一场，那多多少少俩人也有那么一点感情吧。那快刀斩乱麻，你给人伤得太重不合适啊！我就一直在考虑他的感受，最重要的，孩子还小，左娜那时候还小嘛，我要考虑他的感受啊。我想等他到了18啊，他也许能够明白父母之间感情上的这些事情了，所以我就一直忍着拖，到现在，左娜28了，他竟然要跟他亲爹对簿公堂，这就是他妈怂恿的，劳春雪怂恿的，怂恿自己的亲闺女来对付亲爹，他疯了他。我一直搞不懂啊，他为什么不跟我离婚？为什么老是一提离婚他就要死要活，他就有这样那样的原因那样的理由？为什么？我现在明白了，我把所有的钱都给他，他也不会跟我离婚，因为在他眼里边有比钱更重要的东西，就是让我难受，一辈子不痛快，一辈子不痛快，这在他眼里最重要的，这是他想要的。我不管你用什么样的方法，啊，你也要把左娜给我拦住，啊！我不管你想什么样的方法，你不能让他上法庭，我不能让他跟我站在法庭的两边。那你干脆让我去死就完了，你直接拿刀子往我身上捅。你说这劳春雪他有多狠？我早跟他说过呀，我说得很清楚，我唯一的条件我的就是，不管我们俩之间发生什么事情，那不要让孩子牵扯进来。他答应我了。但是，他答应您的时候，应该还没打算要告您吧？